韩红怎么也不会想到，有朝一日自己的人品会被质疑。您实名举报，我来迎战。您实名举报，我来迎战。当51岁的歌坛老将韩红对着镜头哽咽地说出这番话时，我们才意识到，当今这个流量至上的时代，似乎好人也会成为被消费的对象。要知道，韩红是人尽皆知的公益人。2000年，韩红创作了歌曲《天亮了》，并开启了自己的公益之路。往后的日子里，韩红几乎很少出现在大舞台上，因为她不是在慈善现场，就是在奔赴慈善的路上。不过，韩红的公益之路并非一帆风顺。在举行一次慈善晚会时，韩红向近100位明星发出邀请，然而却无一人到场。即便如此，韩红依旧砥砺前行。事实上，韩红的善良并不止于此。2014年，韩红录制了一档大型音乐类比赛节目，本想筛选几位有音乐天赋的种子选手，却没想到来的都是一些社会精英，从鬼畜一姐到波兰哥，再从重量姐到高音哥，无一不是在挑战音乐人的底线。韩红却始终怀揣着仁慈之心。嘿，你这个大胖子，你吃了那么多还要吃。而就是这样一位善良又仁慈的公益人，却依旧被一些无良网友所质疑。